上拍台湾歌就好时代。今日来自唱的歌手有关灵芝。人家说曲子要歌颂，我无想要用迄种悲哀，迄个感觉讲啊，我送这个好齐柏林导演。杜新田，因为爱录专辑，较无定定直播，因就会讲暗时拢失眠，因找无所在通困。郭宗佑，对我读册时代的时阵，我上接唱的歌就是黄绮老师的歌。是哈。既然都你讲细汉，我就随叫我你出去。读册时代，读册时代。若不是为着你，我哪会这呢优秀，来予人看袂起。上好听、上时行、上经典、上趣味的、上厉害、上拍台湾歌。